河南村民下地干活，偶然捡到一只怪鸟，体型不大，性情凶猛，本以为是不值钱的野味，不料专家一看大吃一惊，连连感叹幸亏没有放生。怪鸟究竟有何来历？为何会让专家如此吃惊呢？2017年6月份的一天，河南郑州严家村的村民老严像往常一样扛着锄头下地干活。当时村里响应政府号召，大都种起了大蒜。看蒜苗长势喜人，老严仿佛已经提前感受到了丰收的喜悦。可就在这时，他突然听到不远处的地里传出了一阵窸窸窣窣的声音。再仔细一看，那边的蒜苗也倒下了一大片。老严神色一凛，心中顿时憋了一股恶气，想来又是那只不长眼睛的野鸡或野兔来他这田里搞破坏了。看到主人前来也不跑，看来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了。老严暗下决心，今天要是将他抓到，一定要将他炖了吃。然而当他气势汹汹地扒开蒜苗后，却发现那既不是野兔，也不是野鸡，而是一只从未见过的野鸟。那鸟体型比鸽子略大，但翅膀张开却足有1臂之长。他双眼圆睁，警惕地打量着靠近的老严，气势显得比老严还大。老严尝试着去抓它，不料怪鸟一看他靠近，立刻开始拍打翅膀，似乎在试图起飞。可惜无论他如何用力，就是飞不起来。眼见逃跑无望，怪鸟又开始用尖嘴和爪子来攻击老严。老严毫无防备之下，竟顿时被抓开了一道口子。这下老严也不敢轻举妄动了。没想到这鸟看着不大，竟会如此凶悍，看来吃是吃不成了。于是老严退而求其次，打算将其赶出田地，以免更多的蒜苗被他弄坏。可令老严意外的是，无论他如何驱赶，怪鸟就是不动。看他这样子，8成是受了伤。如果任由他在地里这里扑腾，势必还要破坏更多的蒜苗，未免损失过多。老严把心一横，趁着大鸟不注意，一把将其搂进了怀里。怪鸟惊慌之下，连续在老严的手上啄了好几口。老严忍着疼痛，硬是没松手，不断地告诉怪鸟他是想救他，这才渐渐让怪鸟安静了下来。就这样，老严将怪鸟抱回了村子里。河南村民下地干活，意外捡到凶猛怪鸟。村民们看到后，顿时开始七嘴八舌的议论。有人说这是只老鹰，不过立马就有人提出了不同意见，称老鹰的体型比这大得多。虽然不太能确定这只怪鸟的种类，但有村民还是提醒老严，这怪鸟大家都没见过，说不定就是什么少见的保护动物，搞不好还会触犯法律，还是赶紧将其放掉的好。老严一听这话也是哭笑不得，他又何尝不想将怪鸟放掉？可这家伙现在飞都不会飞，若是再扑腾进谁家的田地中，指不定还要糟蹋多少庄稼呢。更何况以他现在这个样子，估计放归到野外只有死路一条。若真是什么保护动物，说不定老严的罪过还会更大呢。无奈之下，老严只好先将怪鸟抱回家，关进了狗笼中。他找了一些清水和蔬菜，尝试喂给怪鸟吃。谁知怪鸟还颇有骨气，硬是连头都没低一下。老严左思右想，不是办法，未免惹祸上身，直接拨打了报警电话。听闻他捡到了一只怪鸟，民警随后又帮他联系了林业部门。随后有关专家便赶到了老严家。经过辨认，这怪鸟竟是一只猎隼，也就是人们常说的猎鹰、鹞子。猎隼是蒙古国的国鸟，因为数量稀少，蒙古国从2012年起就开始禁止国鸟出口。在我国，猎隼主要分布于新疆、西藏、青海、内蒙古、甘肃等部分地区，河南一带并没有猎隼，所以人们不认识也在情理之中。猎隼是一种大型猛禽，通常以中小型鸟类、野兔、鼠类为食。它们性情凶猛，捕猎能力出众，尤其飞行速度极快。一旦骑在空中锁定猎物，就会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俯冲而下，就连野兔都很难逃脱它的铁爪。有时候为了捍卫领地，它们甚至会向金雕发起进攻。在古时候，猎隼经常会被驯养做打猎用。曾经因为偷猎、生态环境变化等种种原因，猎隼在我国的数量大幅减少。如今随着环境的改善以及人们野生动物保护意识的提高，猎隼的数量有了一定程度的增加。在我国北方很多地区都曾有过其活动踪迹。如今猎隼依旧是我国2级保护动物，私自捕猎、贩卖都是犯法的，严重的还会坐牢。河南村民下地干活，意外捡到凶猛怪鸟，专家一看，竟是国家2级保护动物猎隼。经过检查，老严捡到的这只猎隼头顶绒毛还没有退完，应该还是一只出窝不久的幼鸟。它有2根飞羽断裂，爪子上也有轻微的擦伤，可按理来说，这些小伤应该不足以导致它无法飞行，它怎么会飞不起来呢？为了弄清楚小猎隼不能飞的原因，以便更好地对它展开救助，专家将其带回了林业局。兽医经过细致的检查，发现它患上了严重的肠胃炎。肠胃炎会导致猎隼食欲减退、营养不良，这应该才是它坠落农田无法起飞的原因。弄清楚情况后，工作人员特意上门给老严颁发了锦旗。对于他发现保护动物并积极上报的行为，工作人员给予了高度肯定。幸亏老严没有随便放生，否则这只飞不起来的小猎隼
很有可能已经死于野狗或其他动物之手。即便不会受到其他动物攻击，它也会因无法得到食物和水源，丧生在野外。幸亏老严及时向林业部门报告了此事，这只小猎隼才得到了及时的救助。村民们得知此事后，纷纷开玩笑称，老严白白错过了500万。有人在网上查到，曾经有只猎隼凭借卓越的捕猎能力，在拍卖会上拍出了500万的价格。据说阿联酋那边每年都会举办猎隼比赛，一只优秀的猎隼甚至能卖出600万的高价。虽然可能错过了500万，但老严并不后悔，他踏实本分了一辈子，只求能经营好自己的1亩3分地，并不奢求不属于自己的财产。最后，小猎隼在经过一段时间的治疗后，恢复了健康。工作人员找了一块合适的地方，成功将它放归到了属于它的蓝天。保护野生动物需要我们每个公民的配合和努力，希望大家在遇到需要帮助的野生动物时，也能像老严一样，积极向有关部门报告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别忘了点赞关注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